现在打呼噜的人越来越多，按照中医它是降的不好。那么降，大家知道，胃是最大的降机。当胃降得顺畅的时候，那么整个上半身就降下来了。如果胃不降或者降得不好，那么咱们的上半身就降得不好。咱们的咽喉部在肚脐以上一定要降。那么这个时候胃不降的时候，就会引起咱们的肺降得不好。晚上睡觉的时候就会出现打呼噜。那么只要你晚上少吃不吃，那么打呼噜就会减轻。这是什么道理呢？就是因为你少吃不吃，胃就降得顺畅。胃降得顺畅的时候，那么你的肺气就降得顺畅，打呼就会好。那么你看，我有一个病人，他是打呼噜比较严重，然后在医院做了手术，当天就不打呼噜，但是好景不长，半年以后复发。这是什么道理？就是因为他只治了标，没有解决本。胃是最大的降机，他没有去降胃，这个时候半年以后就回来了。胃是最大的降机，为什么胃不降？是因为脾不升，脾不升是因为脾阳虚，脾阳虚是因为肾阳虚。所以说呢，病在上，根在下。咱们急性发作的时候，想快速缓解症状的时候，你就降肺降胃为主，补脾补肾为辅。如果身体慢慢恢复，打呼噜慢慢少了小了，那么这个时候你可以补脾补肾为主，降肺降胃为辅。所以说呢，足三里用泻法、推腹、揉腹晚上不吃都是一个很好的方法。当你掌握住这个原则以后，那么你生的凉的，只要是伤脾阳伤肾阳的，你都不要去用。当然熬夜防劳过度，这些都是伤阳气的，都要注意。只要你注意了以后，那么当咱们的肺降顺畅了，胃降顺畅了，那么打呼噜自然由轻到好。